88斤小鸟胃男生勇闯鲜切牛肉火锅自助，炫了70盘肉，100多串烧烤，震惊周围人一次又一次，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我们来盘一个鲜切牛肉自助火锅，它这儿是明挡了这个陈列柜，就是你一眼能看到它这儿有什么菜品。我感觉我像是走进了菜市场一样。咱就是先拿了5盘这个嫩牛肉，拿了5盘这个虾，还有5盘的虾滑，还有3盘这个肥牛卷儿。这边就是饮料区和糖水区，它这个种类还挺齐全的。还有我爱吃的蛋糕，就是各样都拿一个吧。它这儿还有炸物，还有披萨之类的，我就是各样都拿了一些。它这儿的饮料都是牌子的，而且还有冰淇淋。所以咱第一轮的话，就是先象征性的先拿了这么满满的一大桌吧。我是先拿了10串这个烧烤，我们先吃2个这个蛋挞，先开下胃吧。它里面这挞心特别嫩，很香。把3盘这肥牛卷给它下里面。第一轮的话，我就是先拿了30、40盘这肉吧。我是主要拿了一些虾和牛肉。我本来吧是冲着他们家牛肉不限量来的，结果爱上了烧烤。它这个烤鱿鱼是那种很鲜嫩的，很好吃。它这儿的烧烤有烤的五花肉、烤大虾、烤鱿鱼和烤牛肉串。我最爱吃什么呢？一会儿给你揭晓。这个是烤的五花肉串，我到最后有吃了100多串，没听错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个烤的五花肉串太香了，粒粒饱满的。把这个嫩牛肉给它下里面，我一共是先拿了5盘，不过我到最后的话，光这个嫩牛肉我都有吃了有30盘呢。下肉的功夫，咱们先吃个这甜品吧。这一盘是泡芙，它是有原味的和红丝绒的，它竟然是动物奶油。目前吃到现在没有一个是难吃的，都是非常的惊喜。这3个小蛋糕是不同的口味，都挺不错的。来吧，我的牛肉煮好了。这大块吃牛肉的感觉谁懂呀？就我这人吃牛肉的话，我是喜欢吃嫩牛肉和肥牛，就是喜欢吃油脂偏多一些的。这个嫩牛肉真的太香了。它这儿糖水区的内容还挺丰富的，我是拿了一个杨梅的，还拿了一个是芋泥的。这个芋泥牛奶冰超级好喝，它里面芋泥的味道很正很正。这虾滑和龙利鱼片我是各拿了5盘，把它都下里面。这个是杨梅冰汤圆。我刚刚不是说他们家这个烤串好吃吗？于是乎我又去拿了。这次我又拿了10几串这个烤的五花肉，这个巨香巨香，就是油脂在你嘴里爆开的感觉，你们有谁懂吗？而且一点都不腥。这个是烤的新丁炒，这个也特别好吃。它这儿的烧烤没有一个是难吃的，但是到最后的话，我就根本就拿不过来了，因为我是周6来的嘛，都被人抢了。给大家表演一段人机吃烤串。它这个是自助嘛，它是主打一个牛肉，但是它其他的菜品也是挺不错的。麻酱锅卖这个肥牛和嫩牛肉，谁懂了？对了，我跟大家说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情啊，就是我在吃饭的时候，左右两桌人都在同时看我啊。然后我每次一出发去拿那个烤串再回来吧，他们那个眼神就是特别的惊呆。于是乎，我又拿了6盘这个嫩牛肉和一堆的烤串。这次没有拿五花肉串，是因为它还没有烤完，然后我就先拿了一些这个鱿鱼和新肠。我就问谁家好人吃火锅自助能选100来串这烧烤？哎呀，主要是我求你们了，他这儿的烧烤无敌好吃。这个烤的新肠特别香啊，它那烤着肠的一个香味很明显。这盘的话，我是把这个嫩牛肉裹上了这个香油。我今天吃完这顿之后，牛的一家该不会要把我拉黑了吧？嘿嘿，吃点小水果吧。它这儿的水果虽然说不是应季水果，但是都挺甜的。但是咱的胃和肚子还是得留点那个肉啊。哈哈，我又去拿这个烤串了。我是拿了一些这个是烤大虾和烤鱿鱼，因为烤的五花肉串太火爆了，我每次去它都没有。这次我去吃火锅自助的话，我是跟我妹一起来的。她吃了2盘牛肉，吃了1段玉米，吃了几个那主食，吃饱了。这人类的悲欢果然不能相通。这个烤大虾也是很鲜甜，我到最后的话，这个烤大虾是吃了10几串吧。像大家你们平时吃牛肉的话，你们都喜欢吃牛肉的哪个部位呢？这次我要把属于我的都给夺回来。这次终于有了，我是拿了将近20个这个烤的五花肉串，这个真的很香。你们看我一直频繁去拿就知道，这个真的超级好吃。
我之前不是说过我这个人不是特别喜欢吃烧烤吗？是因为它那个油脂不太丰富，但是他们家烧烤这油的一个用量非常足，但是不会说是齁咸或者腻啊。今天咱们吃自助，不吃对的，只吃贵的。以前来自助餐厅吃饭的话，老爱炫什么碳水的，但是现在的话，我只想吃肉。这个是我煮好的虾，也给它剥好了。我依旧还是那句话，有没有人愿意帮我剥虾的呀？刚刚那碗的麻酱已经吃完了，于是乎我又去调了一碗。我又去拿了5盘这个肥牛卷，还又拿了6盘这个是嫩牛肉。我每次离开座位去拿东西，周围的人都在看我，真的。肯定现在想，这一个破小孩，这胃里怎么能装下这么多东西？然后我又去拿了1盘这个是小蛋糕。我现在吃的这个是纸杯蛋糕，这个的话小孩子应该会喜欢，它里面是偏向于那种慕斯质地的，还蛮好吃的。咱就是甜甜搭配，先吃点肉，再吃点甜品，这样的话就不会腻啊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去哪了？这是一堆的五花肉串和心心肠。其实我心里想吧，是想把它那一堆都拿过来，但是奈何却没人抢空了。其实像我平时的话，我也是特别爱吃红烧肉，就是肥肉多一些的。这个肠也是必拿的啊，超级好吃。像大家你们平时吃烧烤的话，你们都喜欢吃哪些烧烤呢？大家你们看到我这个左顾右盼的是我在看他那个烧烤区多会上。于是乎我又拿了5盘这虾和1盘水果。我记得是的，这次的话只有1串这个是烤的奥尔良鸡翅了。这个烤的奥尔良鸡翅可以媲美某格了，特别好吃。但是我的烤的五花肉串你在哪儿？这个西瓜和那个哈密瓜都是脆甜的，还挺好吃的。因为我去年不是没怎么吃西瓜吗？我今年的话我要大吃特吃。我拿这些水果都是水分特别多的，特别解渴。我这次来吃自助的话，也没怎么吃水果，也就吃了2盘吧。把这个牛肉裹上这个麻酱，这牛肉是嫩嫩的、香的，很好吃。然后我又去拿了，这次依旧没有五花肉串，我是拿了一些烤大虾和这个是烤鱿鱼。我是跟我妹说，你帮我手上那个五花肉串，她一出来，你帮我多拿点儿。我发现吃货应该都特别的护食儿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就2串了，没办法了。我到最后的话，这个五花肉串我是吃了有100多串，超香超香。大家你们帮我看一下，我今天这顿吃回本了吗？那我们就下期见吧。